身哦，是做儿童出版的，是做儿童的书籍的。那我第一次看到这一本书，我有很大的 shock， 因为他们为什么可以把植物的肉叶，把它讲生命的整个流失的过程，它里面有很多的对话，叶子、树枝、老人、小孩，还有风，它全部用故事这样子在呈现一本书。其实它就是要让小孩子了解生命的意义。那什么是生命？一片叶子落下来，代表生命的消失。当春天来临的时候，发芽，它也代表一个生命的再生。这本书给我很大的启发。那刚开始我只知道它是一本好书，可是没有很深刻的体会。在六年前，因为我生病了，我第一次真正的面对死亡，我才知道，生命是这样子。到目前为止，我有没有完全跳出来？没有，但是已经爬出来了。因为得到癌症对每一个人来讲，其实心理压力是很大的。我以为我爬出来了，可以走出来，可是没有想到，三年后微整的时候发现更严重，应该说癌梦，而且梦啊，即将会死耶。可是人很奇怪呢，只要你不怕死，好像不会那么快死啊。因为我听说很多癌症患者拢50%是有惊死的，啊，我就知影讲，安尼我袂使有惊死，最起码这50%我把它排除掉了。可是我又看文献的记录，我们这种病大概存活率只有剩下1/10，实在是够艰苦，1/10，那怎么办？那怎么办也要办呢？啊，我还是面对它，那就这样一路走过来。从第二次发现转移到现在2年2个月，我现在可以站在这里跟你们分享我生命的感动。我相信，不管你的亲人、你的朋友，还是你自己，可能都会经历过这种阶段。那我在这个阶段的过程里面，当然我比较占优势，是因为我有碰到好的医生，给我很多好的保养。那我认为最重要的一点是，癌症的患者很多人就是惧怕，可是我一天除了睡觉以外，我最快乐的时间就是进入山里。我可能到阿里山的水社寮，到台东，到各个地方。那对我来讲，我们高雄最近的就是高雄的柴山。我很奇怪，我进入山林里面，我的心就特别的平静。这种平静说不上来，我慢慢就去理解它。我就想说啊，我在大学时代，我大学毕业已经40年。在大学时代里面，我到现在印象最深刻的，我第一次去登义山。以前登义山跟现在登义山不一样，你现在可以在他那家那，因为我们以前还要多走一天哈。那我去登雪山，登一些大山，我就发觉有一个很奇怪的现象产生，就是我每次只要去登大山回来以后，我大概有连续1个月的时间，我的心情特别的平静。甚至你看到人都小飞起，哎，根本就快乐，莫名的，这个感觉就常常会伴随着我。那一段时间以后，因为年纪轻嘛，体力好，爬山就是比较单纯，只是爬山，以爬山好玩，攻顶然后我贴到高去啊。但是在10几年前，我第一次参加环境步道师以后，它改变了我对山林的看法。因为在这个过程里面，包括陈老师啦、杨国珍老师，还有很多老师上的课，让我更理解自然，让我更愿意去亲近自然，让我对山林的那一种感觉有比较大的改变。我以前不可能去跟蜥蜴说话，我以前不可能去跟松鼠说话，我以前不可能去跟台湾话梅说话，我现在都会啊。我一上柴山，那个松鼠马上，我也这样，他吹口哨，我就吹口哨，
因为我现在有一点口干舌燥，我没办法吹。啊，我发觉一点哦，水吧，我咧吹口哨的时阵哦，那小弯嘴话梅哦，会停起来的。伊是讲这个是好人啊，歹人，你来冲啥？啊，伊会跟我拼定的。哦，我要一遍哦，看到迄蜥蜴里啊，啊，我里里啊来看，啊，里啊狐狸是都我嘛带狐狸来。啊，有人就是讲，他里都讲会这边有。断掉你这再爱一次。啊，我慢慢，那一遍就疯狂。我看这鸟啊吼，足富裕的啊，啊，我就一遍，伊一个所在，财产一个所在，拢无人知影。我就甲伊落叶吼，我等伫土甲甲伊落叶砍砍，啊，我就准备讲，哎，鸟我要食物件，人伊啊，啊，就伫遐，哎，鸟拢飞来我的边啊咧，我目睭安尼甲看，我那么近距离就看到那个鸟，哎，高山那么照落来，你知道吗？多快乐！你不能是讲，哎，大哥大来，伊不爱插，嘿。那种跟他们很亲近，跟他们对话的感觉哦，真的是不一样。像陈老师他懂那么多植物，我大概懂得哦，大概没有他的一万分之一啊。可是这无损于我对山林的亲近跟快乐。我相信陈老师在山林里面，如果他的快乐是90%，我大概应该89%吧。因为懂不懂没有关系。最重要的是你能够进入那个情境里面，你去感受它的一切。我们平常都用眼睛看太多，我这里有。你刚说明谁谁？啊，谢谢谢谢。但是对我来讲，就是充满了好奇。我植物大概是可把哪一几行啊？但是你们你们唔捌，不要紧，啊就伊啊。来欣赏，就是欣赏它。那欣赏它，你看那个植物有些生长的线条，它的造型，它的颜色。那这时候，你就要发出赞叹的声音。你要赞叹，为什么造物者可以把这个植物长得那么漂亮？这是我的习惯。啊，这就是大自然的奥秘。赞啊，高赞！这就是大自然。各位，你们跟着我好不好？我很啊，你就要啊啊啊！这就是大自然的奥秘，这就是大自然的奥秘。你懂不懂没有关系，最重要点是你能够去赞叹它。但是这个造物者也很有意思。我有一次在看那个小白鹭哦，我就看，我告诉你啊，你看，啊你三条三条啊，你白色的，啊穿一件黑丝袜。那个穿一件黄色的皮鞋，我就想买一双黄色的皮鞋、黑丝袜、白西装啊，穿起来。欸，各位，穿二人的身躯哦，真正就是歹看。但是穿二的身躯就是有够好看，所以哦，因真正是浑然天成。所以是安较水啊，因较水，当然是因较水哦。所以各位，因若要水，不管是男生女生，你想要漂亮，第一你要亲近山林。第二，你要拥有自主之心，不然你相不相信？你每天早上睡醒的时候，你照那个镜子，你敢说，你也感觉你愈看愈老干。因为我们现在的人哦，已经被很多扭曲掉了，所以你嘴巴讲出来跟你心里想的哦，完全不一样，真的都完全不一样。因为你必须要迎合很多人，我们失去了那个自主之心。但是接近山顶不会，哦，我感觉你山顶我也想快乐。我现在还许下一个心愿呢，我还跟朋友打赌啊，我如果度过5年的安全期哦，我真的想到台山哦楼盆哦，但是你们要缴钱啊，一个人缴500块哦，啊我要捐给那个，地球公民基金会，捐给山里树叶党哦，我要为什么？因为他们也没穿衣服啊，我为什么要穿衣服？我要跟着他们，也不要学他们穿衣服，这个是开玩笑吧，哈、哦。各位，那我在整个过程里面哈，我就发现亲近山林，让我的心里得到很大的平静。它的平静，你看够，我很喜欢走完一段，你要慢慢的走，跟一些植物、动物啊就互动哈，看到那个树很漂亮，买一个蓝蓝的，啊萌萌的，啊盖恭维哈。那我最喜欢的就是在一个阶段的时候，我会找比较没有人的地方，我就静静的坐在那里。
你只有做一件动作，就叫做深呼吸，吸，慢慢吐，吸，慢慢吐，然后眼睛闭起来。那用耳朵，因为我们平常话讲太多了，那眼睛看太多了，在当下就是静静的用你的耳朵去听，然后用你的皮肤去感受风的流动，你干嘛就快乐。那我记得我在生病的当下的那一天的前两天，我必须要开刀，肺部的开刀。其实我那时候很担心，因为医生跟我说，你应该是跑到肺部的，我想要遭遇肺部的问题吧。那人就是很有潜力，可能是因为不知道什么力量让我有一种感觉，就是他如果要死了，那怎么办？我既然当下决定要开刀的前一天，我上柴山，而且是晚上上去。我印象记得很清楚，那时候是古六年十多。我为什么要在可能有生命垂危的前一晚上我要上柴山？因为柴山就是我的花园啊，我就很喜欢上那里去。那我想说，我如果真的走了，我带我的家人，上柴山。在黄昏的时候让他们看夕阳，那晚上看那个月亮，他们一定会永远忘不了。我就有这个念头，然后我就跟我家人，就黄昏的时候我们就上去了，那等到整个暗下来，那个月亮真的很漂亮，就这样下。然后隔天我就接受手术，我心里就一直很平静，平静到让我自己都吓了一跳。那当然刚开始进去我也是这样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哦，把你便秘后后，反正亲戚都叫我要念一些什么，可是一进去那个麻醉师哦就把我打破了，他说：“杨先生，你现在从十念到一，你就会睡着了。”哦，被当掉吗？哦，阿弥陀佛，快点阿弥，阿弥陀佛，听伊，从十念到一的时候，我真的就睡着。各位，那睡着了以后，就手术了。送到交互病房出来的时候，你在交互病房的时候，儿子第一个冲进去说：“爸，良心，哈哈哈，高兴死了。”各位，生病好了以后，稍微可以走了，第一个念头我要上柴山。你知道吗？多快乐！人会当行路，进前连行路都袂当，你爱人差哦。可以上柴山走路的时候，刚开始还担心。自己走个上去，还叫两个人保护我，结果没有花到，潜力无穷。所以各位到现在还可以站在这里，我真的感谢山里哈，让我度过我最困难的这段期间。所以我现在几乎常常会到山里。那各位朋友，我相信不止到山里，还有一点就是你要参与很多的社会关怀。所以参加很多的社会运动，那我这几年也参与了我们高雄很多的环境运动。我认为我们不只喜欢这个环境，我们一定要站出来发声。台湾必须要有很多人为不公不义的做法，我们站出来，因为你不站出来，他们认为就是要这样子做，所以你一定要站出来发声。我这个人个性就是这样，看到不对的，我就是会发声。蛮真的啦，打电话去骂的。我还跟着陈老师去台北示威游行过，那时候早期在抢救那个七党宽裕，这些这样一路林林总总的走下来，我发觉我们还是要继续。所以我希望我们今天参与山林书院的，包括早期我们参与环境督导时，我不认为这个课程结束就是结束了，后面真的要考验你的想法。你的行动，你不只要关怀这个社会，你要参与这个社会的一些运动跟做，那个才是我认为上这个课它的初衷。我相信这样子我们社会才会有机会，不然人家是看得就赶快。好，那我先讲到这里，我就要开始分享什么？我在分享的，我先换。